安，早安，早安。看一下今天任务哦。那今天不会玩那么久了啦，反正昨天很多人在看。重新体验《青蛙黑暗处》座上，怎样？看一下今天的每日。哎、欸，怎么没有今天的每日啊？看一下哦、喔。4月3号，哎、欸，哭啊！怎么没有4月6号的每日？哎、欸，4月5号，哦，是4月5号，白痴，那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水母图。好，早上好 ，Hello， 拜拜拜拜拜。昨天玩这个的时间感觉比猎人还久，可是昨天只玩一个多小时哎、欸。妈，我也不想要聊天室，教我怎么玩光遇啊！靠腰，玩了一年多了，好吗？不是想要玩得多强，只要玩得开心而已。啊，想玩得开开心心也那么难。啊，就是你是不是？你怕桌子？啊！你 是趴桌子？我吃水饺。交出你的伞。哇，好像今天有点卡、欸。早安，
会飞的鼠头，宝宝，依依安安，雪玲安安，早上好，早上好啊。下。晚安，你为什么说晚安？你要睡了、新盘更新，什么意思？大家去看一下我的新盘。朋友串了，朋友消失了。金盘可以分类了，哇！什么意思？你说那种再也不上线的分一类，还是怎样？你的 CP 可以分一类？哎呀！
想一下哦，啊，跳过那一只是在这里对不对？慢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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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嘣，嘣嘣嘣嘣。烧不到，烧不到。白痴啊、喔！点不到，点不到，干，撤。哎，路痴，路痴在哪里？这里。等一下回个人不你看我的火放哪边？外面。然后除了新盘更新，好友数的些价格有变，传送变十啦，十啦，不可啦。他好意思涨价，很贵。我解不了。谢谢你好心人，让我陪着你吧，好心人。那太矮了啊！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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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爱番茄，爱黑糖，爱小绿。哎，飞吻就是他哦，哇！耶！转烂转烂！啊，算了，不吃了，不吃了。那跑图你还没跑图，没事。昨天也不知道几个人都在讲同样的话啊，给我跑图啊，光子们！啊，跑啊跑啊跑啊，快跑啊！看不到，看不到。哦，艾斯双马会，哇！
但我比他可爱。哇，那你可以少跑一百天。你看，你一天跑15根啦，你可以省了150天，不，100天呢。一几个100天，也像刚热恋。用眼睛去素描，惨了，要烧大花哎、欸！我不知道换手机啊 ，Switch 不好烧。哎、欸，爆了，水啦 ，Rina。宝贝，回家。月月早安，每天跑19根，太累了啦。我没那么多时间可以跑，没办法。来，再清一次。礼貌的打完招呼了，下一张地图，进场，溜冰场，霞光追踪赛道。哦，我好不喜欢跑哦，这边都好长哦。不要跟我讲什么捷径之类的啊，不会跑啦，不懂啦，不知道啦。用电脑玩，感觉有立体声呢，很棒呢，精彩照照。滑行赛道开通了，手机放旁边，让它直接滑下去。真的吗？它不是滑行赛道，它是那个哎，飞行赛道哎。今天的拉是在飞行赛道里面，拜拜。等一下在哪里？这里，我觉得好飘哦，怎么了？早安，小牛早。没有佛系跑，没有想要跑完，看了不要火大啊。啊，我刚刚是不是跟你讲说不要跟我讲什么捷径正规赛道什么之类的？我讲过了哦，不要让我不开心哦。
不要让我放弃这款游戏哦，请注意发言哦，我都已经先讲好了Switch 好像痛哦 ，Switch 哦哦哦 ，Switch 哦哦哦，啊算了啦，青菜了。哎、欸，木木，你跟你男朋友还有在一起吗？但这个问题会太白目啊！我是想关心你们现在感情状况到哪里。哎呦喂！Switch 有的地方掉帧很严重，不是我跟你讲，今是因为截取到荧幕上面来，但其实我那时候用 Switch 在玩还好。用 Switch 跑好跑，你有 Switch 吗？我个人偏好遥感啊，我是偏好手机耶。然后这时候我就纳闷了，那请问用电脑要怎么跑图啊？
不是有人会用电脑模拟器在玩光遇吗？光用模拟器蛮难跑图的，对啊，想说哇，干这怎么办到的啊？模拟器跑图欸，根本就不能互动。突然想到昨天人会那么多，是不是因为那个啊？昨天是连假的最后一天。对耶，我说奇怪，怎么开个光遇会那么多人看？平时开都没什么人看。那边有个阿祖升天了。我跑完了，好了，耶、yeah ！加倍跑完了，好啦，大概再跑几分钟，我想一下、喔，十分钟吧。有换游戏，我昨天吓一跳，怎么那么多人？对啊，我说干嘛？光遇是，其实我聊天室一大堆在那边玩光遇的。我却不知道我那时候本来有打算去买那个风之旅人来玩，因为里面不是也都是也是类似跑图的，还是帮人家过一些任务什么的，然后都没有文字。我想说哦，因为这个跟我最早之前玩了一款动物的游戏很像，它里面没有文字交流，只有动作表情，你可以让你的那个兔子啊，然后或是狗啊、猫啊，那边一直叫叫叫叫叫，但是就是完全没有任何文字交流，然后就可能可以说可以做个动作，比如什么跟我走之类的感觉啊，
今天应该是开到12点或1点吧，因为室内已经31度了。应该说电脑桌这边的温度31度，不是说室内啊。今天确实变热了，对啊，所以七早八早就起床了。我自从碰了光遇，我目前手机就只剩光遇还在玩了。现在每天跑图都会忘记记录蜡烛变化啊？你说左上角蜡烛变化？没差，反正你就是跑完你的啦。你也是不是19根吗？嗯嗯嗯，竟然。黑糖花枝到11号哦。哎、欸，雪玲，你是不是我好友里面那个雪玲啊？还是我里面那个叫玲玲？好呀，记得有一个玲的，但是好像是人字旁的玲吧？有花枣，你没叫的好友哦，好，没事。但我相信我加你好友，你会送我很多爱心的，对吧？那我只好加你好友咯，没有啦。我之前违逆啊，又开啊。又开在台湾光遇，我想说，哇靠，他的模拟器看起来很屌，这模拟器啊就是截取的程式，他光遇跑起来看起来都不卡。先别说光遇卡不卡的问题，光是要截到电脑上面玩或录影就很卡了，所以那些什么品客啊、熊猫子那些的影片。还是都会稍微失真啊！你好会飞，你洗得宽，怎么可能我好会飞？来来来，蓝星叔叔带你飞。啊，我会跑的就只有三张地图而已啊，而且三张地图又不是全部图都记得，对吧？目前爱心446，比较不会缺，但还有几个图没毕业，想慢慢哦。你150几根蜡，但是图还没毕业，哎、欸，那你也玩得很开心哎，你也是很享受这游戏。教主啊，嗨，幽默，莫忧，对不起，来忧，对不起，抱歉，好、哦，这个没办法分心，哇，叫错3次，完蛋了。退定了，退定了。要念几次？啊，多念几次嘛，对不对？你累了吗？稍微。你王子记录坑。哦，你是指这个毕业哦？我以为你是指峡谷跟什么峡谷啊，还是木土？原来是指这个啊！哎呦喂啊，这边会失真啊，没办法给大家好的体验。我想说 Switch 接电脑那种
画面会高清一点，顺畅一点，结果接到电脑反而好恐怖哦。你飞得不错啊，头啊，这 Switch 哎、欸，要不是手机没办法，不然就用手机来玩了。这手机比较方便啊，你戳萤幕就好了、欸。你要放东西还抽不了荧幕、欸、明明两个都会跑图，他们说我跑得不错啊。干，卡住卡住卡住，捏一下脸颊就消失了。对啊，我刚刚还问他说目前感情状况如何，他也没有回我。好、啊，等一下开麦块测试一样东西，我想试试看能不能，能的话我就在高校开，不能的话我就想想算了，用徒手打好。因为 1.18 有一个机制让我在想安德塔，不是安德塔那个什么。地狱，哎、欸，反正地狱没有亮度限制，好像应该还好。因为我之前在那个高校盖的时候，我是每隔八格插一个火把，因为地狱插火把可以影响那个骷髅的生成。但是 1.18 是要亮度为零才不会生怪，所以我在想说，那亮度为零你有你会生吗？对吧，亮度不为零你有你会生吗？那亮度为零的话，窟窿会不会生？用啥机关啊？就是幽灵水母的那个生成塔。幽花上线啦，我跑完了幽花。等一下祭典祭在这边，等11点一到来挂机。哎咻！手机用截取盒，我原本也想用截取盒啊。我就想要手机就只有光遇这个游戏可以玩，想想就算了。你忘记更新了？更新什么？我也是今天才更新的啊。好烦哦，多人。嗯嗯，你们到新盘啊？看一下哦。不是，我点不到，起来考、不见了哎、欸！啊、哦，我怎么送爱心？哦，改在这边哦。哦，啊，这什么意思？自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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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自由是换到这边吗？哦。哦，现在是改成这样子哦。哎、欸，螃蟹正在螃蟹的位置。哎、欸，黑糖，你看，螃蟹在螃蟹的位置。哦，这个在闪的是要回的，是不是？啊，现在怎么那么麻烦？我怎么知道我送了没？
ID 灰灰的啦。哎、欸，这样好像有点快，有点方便呢。哇，哎，小鱼。每一个星盘图案可以放十个啊，总共十页，分类总共可以放一百，就一页十个啊。哎、欸，啊、怎么知道他？这个我知道是送火啊，怎么知道我有没有送回去给他？看不出来对不对？要每个一个点开哦。啊，给你们看，这个就是白鸟头。啊，好像看不太到。旁边有一个圈，有圈代表没送火，没圈代表有送。哪里有一个圈？我怎么看不到？好像这个有没有送？哪里有一圈？这个一圈不是代表说那个吗？他上线了。这个看起来就是没有，这个有，这个有，这个也有。你说像这个吗？好，我点开了。哦，这个比较暗，比较暗才是没有送吧？看一下哦，清晰打开。对啊，比较暗一点吧。这个也是，这个不能送。这个、拿了，这个送过了。对，那像这个冰冰嘛，就是比较暗，可以送。黑糖可以送，黑糖可送。哦，那这样子清楚多了。等一下，我还在送。哦，这样子送比较快耶，不然都要等那个画面出现才送。左下角是原点是蓝圆，什么意思？你说我到左下角啊？那左下角能干嘛？蓝色圈圈是什么意思？有人在线上哦，我也是，什么鬼？什么鬼？像这个人好像是换账号了，是账号转移了。那时候去跟他打招呼，说啊，这个啊，玲玲，你看啊，我去跟他打招呼，跟我讲说，账号转移了。嗯，哦，好的。
我比较好的是放在左边一点的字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想要抱抱是不是？来吧，来抱抱吧。哈，我们提升什么好友等级？什么东西？哎、欸，还有哎、欸，哎、欸，我来啦，我来啦，我来啦。16根蜡太贵了吧，神经病哦！干嘛的啊？这个能干嘛？牵手，握手。正常是要从天上，然后点好友那个动画是 bug。我觉得从天上掉下来那个太久了啊！这是啥？装人舞哦，准备跳舞了是不是？快点，优花来跳舞！哇，这两个加起来几颗啊？都36颗。跳舞，跳舞。太白痴了吧！等二阶吧，等二阶舞应该比较好笑。超贵的啊！解锁最上面两个要跑两天的蜡、欸。哎、欸，我们等一下，我们重来，我们同步一下好了，万没同步。来来来来来。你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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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啊，这样同步才好看啊。然后我知道二阶的是前后前后走嘛，但是左右左右，二阶应该是前后前后嘛。什么鏘的动作？这可以一个人离开吗？哦，不行哎，一个人离开就没了哦。哦，哎，35，我晚点再加你好友，等我看到你在贴。先跟你说一下，好啦，我换游戏咯，快来抱一个抱一个，有点好久没抱抱了。你看这游戏多棒啊，可以吃女生豆腐哎、欸，还有这个，就是有爱心的抱抱。你不能丢 Q 啊！你要丢在哪？你要丢在这里哦。那光遇我之后会开，再想办法弄好哟，不然就是要私讯粉专吧，这样子。我想说私讯粉专就只有我可以看到啊，对啊，为了吃豆腐啊，当然你看他是最常被我吃豆腐的一个人哎、欸，有的有哈，好棒，好棒。讲什么？讲干话。
好好说话，不然嘞，来啊！不然要说什么？换个披风。就安安，好啦，换游戏喽，打龙喽，打龙喽。哦，什么啊？没了啊！哦，我还等二级熊抱，一直等不到，想要抱起来转圈圈的，抱不到。好，我们换游戏。那待会等一下有要吃海胆跟我说，我再开上去接我牵手。嘟嘟嘟嘟，抱我抱我，给钱啊！你要花钱解锁。丢啊，那我丢粉专私讯的部分，看你啊，也是可以啦。啊，请花钱解锁。你可以解锁，但是不可能抱得到啊！梦想记要回来了，很快就可以抱。兔子面具到底是不是梦想记的啊？我还在等呢、欸，我在慢慢等，慢慢等，慢慢等，慢慢等。你红蜡直接剩六个。你刚刚解锁那个红蜡多少个啊？十个吗？哦，兔子是哦，哦耶，哦耶，哦耶！哎，你们集会所的那四个，请问有没有位置跟我玩？真的是十个红蜡，干太贵了吧！你要跑暴风眼了？你是现在要跑吗？没有，现在也没有时间去捡爱心，那么捡光、捡翼、捡翅膀。看一下，等你再开，什么意思？你是要我用 Switch 跑那个暴风眼哦？觉得很恐怖哎、欸。没事，你们先打，所以你们满了喽。我是多出来的咯，我走，你们玩，我自己打。随从广场。嗯哼哼哼哼。更换道具。声音有点小，不过我记得你刚刚不是说要测试麦块什么啊？对耶。没事啊，那个等晚点好了。就是我想要测试银幽银会不会升，我要那个要盖，应该也要盖十分钟以上。然后游戏画面没出来，因为还没用啊。等一下哦，好了吧？嗯，瞬移是个太贵了。对啊，要逼死谁？啊，暴风眼的那个奖励也不给好一点，也不多一点。装备管理。
有位置。好，我们走。你帮我解开我的阿黑月跟那个雷月月嘞，有要爬无？有在更新页面说他们稍微更动好友数的部分，那就是贵啊。你只能打到中午，玩到中午啊，就是玩到中午左右啊，没事啦，够了吧？一个多小时打一些任务而已。要出门一趟哦，好的。那完蛋了，米娅他们还没有解开好友数哎，一定很贵。刚入坑就这么贵了。打啥？狩猎所有魔物。好的。红龙先是不是？好。最近你们有跟节操玩吗？不知道节操买了之后有没有玩到欸。那哪天我陪节操玩好了。没戏啊，没戏啊。
伊莲安安，哎、欸，我刚安过了哈，北西。北七。哎，我终于找到为什么会那个河马会说什么？再靠近一点点，我就落山巅那一段。哇，水死了！为什么？没有，就是你搜寻那个辛普森河马空白台湾配音，就看到他的那个配音，就说去一个什么平台上面，反正就是如果你要想要给朋友生日祝福还是什么的话，你可以在那边就是花一点点的钱，然后可以得到一个录音档。就比如说，好，今天是想要用河马的声音讲说。祝伊莲，对不起。祝伊莲生日快乐，像这样子，就是用台湾的配音，然后去配一个，像你可以说蜡笔小新帮你讲个生日快乐啊，那样子。对，然后他说：“大家好，我是谁谁谁谁谁，是台湾什么的。”然后他就在讲：“再靠近一点点，我就露三点。”啊，是这么来的。老师，我记得明明就有这一段啊，啊怎么会我找不太到啊。啊对，可是那个是之前的王子了啦，应该不知道几年前的2018吧。真是超龙，对啊。然后那个配音员也是老皮的配音员嘛，就那个阿宝，阿宝，怎么了？我突然忘记老皮是怎样啊？我说探险火把的老皮啦，不是那个
也有哦。都是很沉重的声音，对啊，就生性没办法、啊。有什么办法呢？别让沉迷就喜欢王贝贝，有没有？没办法，他不喜欢我的声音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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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嘟嘟嘟嘟嘟嘟，啊哈哈哈！谁？你会打到我？后面联动的王贝贝声音，他会爱上你的声音，没有啊？哦，他现在出来啊？嗯，他出来了。嗨，陈明，我是你爹。这个长很恶心，没有 你想一下，那时候版说很恶心，但有一个观众说什么很像起司，有没有？他的手上是沾满了起司，然后他又是蜘蛛，我说猪排起司，那个蜘蛛的蛛，飞蜘蛛排起司。怎么说到？飞蜘蛛牌骑士。嗨，安妮，可是他的衣服都很好看。对呀、啊，安妮什么时候在的？那我刚刚那些声音不是很奇怪？嗨，安妮。安妮听过台配的辛普森家庭吗？嗨安妮。哎、欸，怎么？我想一下，想一下啊、喔，声音是怎样？睡前来偷看一下下，好欸，赶快休息。哦，等一下玩得好喘哦，老了老了老了。
非蜘蛛牌宝。蓝带起司球哦，对啊，那讲一讲讲到快笑死。河马怎么？我想想，河马的声音。河马。然后河。我不讨厌蜘蛛，但它真的长不可爱。不会啊，那你要不要去看一次更不可爱的龙？我翻一下它照片哦、喔。可是我觉得很可爱，但很多人不喜欢。它叫奇怪龙。他长这样，不行，你直接去 Google 奇怪龙就好了。他是一个没有鳞片、全身都是肉的龙。正在剥皮哦，觉得奇怪龙很可爱。确定不会搜寻到奇怪的东西吗？不会啊。啊啊啊啊啊！谁在？请问有谁在海胆吗？快点！我的点射在海胆啊，还是谁要飞我，然后带着我？刚好看到时间差不多了。我去，没关系啊，你可以传我，你传我，然后带着我，好吗，优花？花，我到了。油花，有没有听到？我到了。传不了我。哦，好，我再回去一次。啊，我怎么是旧的？啊，靠腰。等一下，我 Switch 更新，手机没更新。那你们先去，我等我一下哦。哇！
先出发，先出发。小时候怎么没有人？光遇打开。欸，不是啊，他没叫我更新欸。我有了更新。下载。完蛋了，完蛋了！我不知道要更新，我完蛋了。打啥？金狮子八？笑死了，笑死了！那就算了，不吃了，不吃了，不吃海胆了。哎，我前天看那个名言，那个名言叫做“不听老人言”，然后下一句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硬邦邦，硬邦邦。不是，不听老人言，开心好几年。木木现在出现了，哎、欸，木木啊，有些问题要问你啊。你跟你男友还在一起吗？不是还在一起吗？现在关系是什么？朋友以上，恋人以上，还是怎样？我上线了。好了啦，阿星，阿猴，阿猴够了，阿猴。难怪我想说我的星盘怎么不太一样。你的好友不在线上，等一下谁在线上啊？蒂恩，没有。没有啊，我没看到利恩在线上欸，我只看得到 OT。 有嘞，看到了。好了，我好了，他可以死了，他可以走，不死啊！
抱歉，挂网挂这么久。等一下哦，那我们骑个血鬼兽再去哈。血鬼兽，搭车搭车。以月月，奥你好友吗？哎，怎么没有？算了算了，要死。走喽走喽走喽。没有啊，啊你在干？在干屁啊？他不是不怕电吗？他不是不怕电吗？不是不怕电，他现在不是不怕电吗 ？IOD， 开炮符。阿福，你那个妹妹到底怎么了？我都没有收到超级留言啊！嗨，下班了，嗨，爱爱爱丽。免费的陷阱，我知道，但是抓不到，哦，抓不到。笑死！解锁成就，结花环的花瓶。不行，我要好好做事。我感觉刚刚都没有好好做到事。哇，泡泡终于结束了。来下一个这个，我记得这个是区域内的吧？等一下哦，找个票。我不知道呢，清明节在吗？好吧。
谁？谁再拎一次试试看？敢拎敢超级留言，来来，刚刚是谁？狼人杀喽，刚是谁？欧弟怎么了？干那么大声，好贵，超贵的啊！要多久？哦，烧个票哦，然后我忘记吃饭了，对不对？饭果然我没吃饭，来吃饭啊！刚刚谁在催啊？好烦哎、欸，每次都进错门。我也想这边每次都长得那么像大门啊。为什么？想到？火鼠，小心！你差点就跟我回来了。满二来啦！有人可以来云野救我吗？我用遁地拿小金，结果被锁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遁地会被锁？锁什么意思？还会推开，好可爱哦！不是啊，聊天室有谁有你好友啊？请问那个蛮二龙你还 OK 吗？蛮二龙，蛮二龙你还行吗？终于来了呢！哦，你是说两人门那里哦？不是啊，你就直接坐门回家就好了啊。不是这样吗？
我断了，然后不见了。等一下，我在被螃蟹咬啊！我要回家。哎、欸，有一只螃蟹在我旁边睡觉、欸。哎螃蟹活埋，靠腰啊！我回家了。哎、欸，我这动不了哎、欸，白痴！啊，回家喽！感谢利恩。又多赚了一根蜡烛。啊，错过光遇了，没事。今天也只是无聊的跑跑图。原来火鼠比你还会还太大，啊，可会的咯。分内移动。哎、欸，那我去改一下装备，装备管理。蛤，我有没有看错？百龙渊源呢？分辨装备。哦，教主你没看错，就是百龙渊源。番茄可怜，为什么？你们可以质疑番茄。但他很可怜，看火鼠装备他超用的，我看一下哦、喔。
看防御吗？防御195，其他人呢？啊，我多少？521。等一下，哇哇！哎，你很勇哎。你超勇的，超勇哥啦！我没挡到啊！还没有，因为昨天打太顺了嘛，靠腰。乌龟，等一下，乌龟。
么啦？臭猫，你在我旁边喝水，臭猫，看一下我好吗，臭猫。啊，刚该死掉的，对不对，火鼠？完美错过 YT 通知了，不然我加你赖好了。以后我要开台，我就亲自敲你，这样。哇，克洛伊。克洛伊呀、啊。还有哪里呢？你知道刚刚？我讲完的瞬间，番茄打那个字，我以为是克洛伊说的，不要。那我要亲自提醒你，不用啊，你超不用提醒的、欸，你都很准时的出现呢、欸。你是一个成熟的番茄了。哇！风神荣誉、雷神荣誉，还有什么？怨虎农令营，三只都有哎、欸，真好。我 YT 通知都不会坏，这是好事吗？不会啊。我可以再抖一次昨天的吗？什么东西？你说不失礼貌的微笑啊？那个吗？神秘炼金，跳要打猎人啊！再一个麻痹你！哇塞，收刀三，但是没有动。钢刃研磨一。快速变形，还有什么你觉得好的吗？就都还好了哎、欸。啊！弹丸解约，弹丸肉，
又是一颗一言难尽的护士。你说你吗？还是我？高速变成二一洞可以先拿，没了。还是我现在阻挡？那我现在独挡一下好了，等我一下哦。结束游戏，哦，确定。好，我结束一下啊，这画面可能会卡个两分钟，打字太慢了，没事啊，只要没有独挡，没有存档都可以，都来得及。嗯嗯嗯嗯嗯。等一下，你们可以先开始一场，我让他进去。快速变形二一洞的，我好像有两颗了，没关系，先拿，之后再说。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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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哈哈哈哈哈！哒哒哒！嗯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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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对呢，可以回标题哈。忘了，忘了，忘了，完全忘记了。高速变形是斩斧充能斧在用的，对不对？干，原来没有用。没事没事，不难过不难过。我干是干在那个……啊，怎么不见了？拜拜了，对啊，拜拜，就跟番茄一样，拜拜，拜喽，护士。功能效益就没有，管理装备。那个叫啥？什么变形？这个。哦，原来是二级洞一个 哦，好吧，我下次留意哦。嗯哼哼。
你还没有走好吗？啊啊！你认真吗？对你好。如果我回到家你还在开，我可能先选择睡觉了。对啊，有没有怎样？等一下你不是说你今天到中午吗？那你不刷几场雷神龙再睡吗？你要刷的话，我可以陪你哦。对不对？有时候我就觉得不买广告的，不买那个挡广告的，我觉得好处就是可以看到一些有些游戏上市啊，还是什么的，我觉得很香哎。就尤其都是像之前真钻的时候刚出的时候，然后广告都是钻石珍珠，所以那时候我其实看得很开心。那再来是阿尔宙斯，起翠地区是古老宝可梦的世界。哎、欸，我们分两派嘞。没有，怎么跳？
哎呀！最近卡比之心跟他吞车看腻了，我还哎、欸、对啊，嗯，吞腻了，哇！我输，我看到快可以捕获了。我输，怎么输了？你要不要换装备啊？我输，做准备。好了，换武器啊！我输来吧。三猫请吃饭是不是？哎，好好、喔，我是武勇到了，哎，再接再接。哦，我想说没用到票。如果太刀还是没有做装备，
会場へようこそ。それでは。不智，不智哎，不智哎！我吃了，我吃了锤子的饭，跟变装备。好啦，不皮了，不分开打了，分开打，这样火鼠被打的几率变二分之一，有没有？一起打，火鼠被打到的几率是三分之一，四分之一。哎呀，在干嘛？哎啦，缺你来啦！噩龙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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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蹦蹦蹦！为了背景播放和下载影片买了 Premiere。 好耶、欸、好耶、欸、为了听我的声音吗？哇，克洛伊，我真的是，我该怎么说你呢？你是不是真的很喜欢我？啊，不好意思说出来，没事，繁星都懂好吗？我们又一个跑去单挑的，可恶！现在到底要打哪一只啊？决定一下啦！干，圆角龙救了我！抱歉，有没有？我先讲抱歉了。然后说好手汗好多、哦。
欸，对不起，真的很对不起，我不该打头的。我去断尾，我去断尾，我去断尾。哎，怎么回火鼠回家了、啊？无子弹吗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去哪？去哪？这是为什么锤子被排挤的原因？我爽怎样？头是我的地方，他大剑不打尾巴打头，真正怪我吗？你要想一下，哎，我为什么选锤子，就是因为你，好吗？我想要你排挤我，哈哈哈哈。等一下，哟，要死！那个火鼠第三猫留给你了，火鼠啊，火鼠啊！伊库拉哟，那谁要手汗好的？我们之间关系不会因为锤子而受到？不行啊，会啊，懂吗？哎，白痴哦！哇，火鼠超勇的啦，冲第一个哎、欸！
做嘞哦。好啦，那个黑月拜拜，路上小心。还要打啥、啊？呼呼呼呼呼！宝玉。ごきげんよう。どのクエストになさいますか？走了，好，拜拜。嗯，啊，白痴，有好事发生啊！我在那边哦，哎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！玩首棒棒糖的歌是不是？我们之间绕了一大圈，好嘞，忘了，这棒棒糖很后期的歌了。喂，阿达！啊，这些啊。白痴哦、喔！哦，我跑进来了，哎呀！三，哎，先转，啊，再一次，哎、欸，好黑，好黑，这边好黑，大家好，你好。
哇，你是嗯嗯叫的、欸。白痴！北七，北七轰龙，
北七轰龙。啊，等一下打个电话，有人要起床了。午安，午安。魔芋啊，魔芋，魔芋。您所拨的电话无人回应啊！等一下哦。怎么办？是首领火龙哎、欸。这些挑战书打人能什么吗？我好像没什么了欸，欸，火鼠先打你的啊，还是要打活动。等一下，是首领哦。哎，这可以吗？没有注意哎，抱歉。还要打吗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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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可以哦，好啊。
我没有注意这是斗领，抱歉，因为刚刚在看介绍的时候，我是切画面。好了啦，阿月。就说，好啦，对不起，我的锅，我的锅，我没有注意，我没有发现。然后说，看一下什么泥泰的挑战，看了一下。啊，我们很棒。关厕所啊，没事的啊。他也快死了，太久没打了，累了。等一下还要再挑战一次吗？想说，哎、欸，刚好不是什么泥泰教官的吧？忘记，刚好是活动任务吧？看一下哦，我刚刚打啥啊？啊，豪杰之心那个吗？劲敌？那我们打，我们先打，我们打豪杰好了，先打豪杰啊，暖暖手。为什么艾拉走了？艾拉怎么了？我吃饭晚点来哦，好吧。嗯，补充应该很多了吧？道具袋。600多个。
那体型极大差异的轰龙与角龙，好呀，我是不是选错武器了？我们来速速看，好了，大不了回去。哦，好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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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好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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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、欸、靠哭啊哦我知道小雨为什么上不去了啦哎、欸、奇怪怎么不行你就要去真正的拆线你在干嘛我没跟你说没没有，你可以不要装可爱吗？
慢慢走。我要抓他，不要闹。对，踩到了啊。现在没耐冲吗？爱进不能丢陷阱。上礼拜我还跟他确定是星期一，他还跟我说确定说对啊，然后嘞。不知道你那时候跟我讲说你要去拆线，然后说什么什么隔一天见什么之类的，你还记得吗？你还记得这回事吗？啊，就坐错站的那一次啊！哇，好多蛋哦，赚钱的任务哦，可是这一场好久。十分钟赚几万块，这样还好，去跑出来比较快。滚蛋！滚蛋！滚蛋！クエストリストはこちらです。我们换别的，我们换别的。我来打简单的就好了。哦，箱子有这么多了哦，可以换了，全部领取。
终于可以睡午觉补眠了，好，晚安晚安，你困啦。所以其实可以配一个收刀加降虫能手的。都给安安，我们开到一点吧，一点我也想去补眠了，好热哦，好热哦，啊。洛克人的任务，我刚看到了。他说他这个是洛克人呢、欸。白痴哦，我一直没有锁到。装备是一下跟两下的差别。
看什么狗头在那边啊，很恐怖哎、你的鸟怎么在我后面呢？我不知道呢。我再来看。有任务。爱香，好，猴鼠，你接你的，你可以接你的，嗯，大型猫物，你看猫做你什么装备还是什么的，你接你接，帝王头对不对？
吉娃娃。一个吉娃娃。嘿嘿。哎呀，我吹，我在吹，我在吹。大家快笑他！哦，大啦！抱歉，我很抱歉，我只在喝水。队友们，我很抱歉，我不会跑那么远的。哎呀，我各种挡不到啦，火鼠，火鼠要烫死了，火鼠要烫死了，火鼠掰，火鼠你怎么还没死？火鼠你怎么还没死？我说你怎么没死？你现在都好早开哦，没有早上就是随便开一些东西来玩啊，太喵哈。Hello， 喵哈。
听你的声线，突然想到王波波有新的有声贴图。哦，这个我知道啊。王母母鱼。我比较低耶。哎，也不知道，你应该没买。我说，你有买的话，贴一个给我听。哇哇哇哇！车祸现场，还有一只来了，还有一只来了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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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加油！好一系，好一系。不行了、我回来了，我家灰鹦鹉在摔他的玩具。哎呦，为什么？没有，因为感觉内容我可能用不太到，虽然很可爱哦。炎龙的宝玉。再一场，再一场，59分，再一场，再一场。每一张照片都要我们这样的合照吗？好像真的也不错呢。哎，买这么多还会送东西哦，这么好。更换到再一场，再一场，还要打什么？我手还痒痒的。片手剑有什么特殊的外观？对，真的。
我去找一下那个片段给你们听。来，要准备听哦。这个是请河马辛普森的中配。角色，比如说什么呢？比如说，再靠近一点点，我就露三点。比如说，再靠近一点点，我就露三点。对不对？再靠近一点点，我就露三点。那和声要超厚的、欸。再靠近一点点，我就露三点。哎、欸，又不让我动了。頑張ってくださいね。你猜？再靠近一点点，我就露三点。哦，啊不对。啊！你昨天看还是前天看那个马里奥的那个82%vs83%，你的心得感想是什么？我那时候看到的是傻笑，因为看人家分享的标题，就是说，就大概有猜到说应该是那样的结局，只是没有想到结局居然会是这样子，1%。你让时间看看，欸，那个是不是他就是说要比对谁才是真正完整性的啊？还是他其实就只是说他会给你一个图，然后你们要比说谁捏的最像那张图，是这样子吗？比如说他那个马里奥的脸本来就是歪的了，那就是你们要把那个歪的脸做出来，是这样吗？还是根本没这回事？再靠近一点点，我就露三点。他会给你个正确位置，然后要你摆回正确的位置。哦，那就有可能是因为这样子了啊。然后想说奇怪，他歪成这样子，怎么可能会过啊？来，我们第一位牺牲者出现了。我们的月 bug 小怪哦，正确的位置都是正常的，没有歪的哦，好吧，好吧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其实我有办法学到辛普森的声音，那应该那个探险活宝老皮的声音应该也是学得出来啊。因为他是毕竟是同一个配音员，那既然有办法声音可以很稍微像，那应该是再练一下就可以哦。黑阿宝，欸，毕竟那个什么自己听的声音会跟实际的声音又是不一样的啊，对不对？又是另外一回事。又要屁屁真可爱，跟我一起来。你可以学柠檬公爵吗？我忘记了，柠檬公爵不是很吵吗？
是动不动就啊。月月开始不那么害羞了，什么意思？在做自己了吗？麦克风开始会大声了，是不是？要要 PP 真可爱，靠腰，你竟然把他反去了啊！看，我们去找他们吗？好，出发 ，Go Go！ 哎呀 ，PP 真可爱，各位，阿飘，阿飘，啊死了、哦！哎、欸，他也可以抓了、欸，哎。等一下喔、哦、哇你听了啥？是我听了啥？没有啦，那个是有那个有个什么，有人模仿100种那个100个人的声音啊，然后其中一个老他模仿老皮的时候是唱这句，又要皮皮真可爱，好了，感谢，就到这边了，我找一下那个、哦模仿仿百我对这个奥特爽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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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我偷偷给你摸，通通都给你摸。等一下哦，找到那一段，我给你们啊，找到了，这段。有嘞，兄弟，摇呼啊，全超嗨！摇摇皮皮真可爱，摇摇皮皮真可爱。这段呢？好啦，就到这啦，感谢各位，大家晚安喽，拜拜。休息休息，晚上鹅鸭杀见啦，拜拜拜拜。兄弟，摇嘞，摇呼啊，全超嗨。